豆花卉嘉年华这礼拜六正式开幕，串联在地产业的力量，推出着限量的美食，各乡镇卖举办无同款的观光活动，要邀请全国的乡亲烧酒到南投来欣赏美丽风景。 2022南投花卉嘉年华开始啊！南投县各乡镇烧煞真侪种花草美景，等待大家做来欣赏。为12月17到明年3月7号，会烧煞推出无同款的观光活动。今年我们的这个花卉还是会串接各地的花卉主题今年除了艺术传统，嘛将主题之活动结合平安夜、和圣诞节的话题，串联在地产业推出限量的鸭蛋料理。 搭配着我们当地的食材跟我们的农场的水果，所以做出了一个非常特别的那个圣诞大餐。2022特别过去啊，都要邀请民众来这赏花。2023年毛大家期待的南投灯花，相信这个活动一定会当让民众有无同款的体验，嘛欢迎大家做来南投佚佗。